好，那么蒋万安说这个王麒麟是台北选手就被骂了，为什么不敢讲是台湾选手，只敢讲台北选手？奇怪了，那李阳金门县长不是说我们金门人，我们要给他加码，代价也是我们高雄人，对，这个其实没有什么嘛，因为他要给他加码嘛。他如果是台湾选手，他怎么给他加码呢？但是因为他在我们台北念书，甚至我们户籍在我们台北，所以他才给他加奖。他是为了因为李阳金门要给他加奖金，所以觉得好像把台北比下去了，所以台北给他加奖。你只要找个理由加，否则议会也不会放过你啊。说为什么好吧，徐说话说连国家名字都不敢提，只敢提台北，我觉得这个有点过头了哈。就是说他不是不敢提了，我认为绝对不是不敢提哈。那就是我们台湾又怎样呢？对不对？他就是台北嘛，因为他才给他奖金嘛。那欧小林也被出征你后来你说我们是中国人然后呢，这个是中国人的骄傲了哈，所以呢，微信也发文被骂了那另外呢，这个当然他有问说我们是中国人什么不对等等，反正这种东西我跟你讲扯不清楚的了中国时报的社论说，两岸畅想炎黄四周东亚称雄，那是我们的国旗歌。不过说实话，那天国旗歌一演奏出来，大家是感动，但事实上也是为什么不能奏国歌？其实我也很气说实话，大家都很气，台湾不管都很气，那怎么办呢？为什么我们只能用中华台北参加？不气吗？也气但是有很多时候，那你要不要参加嘛？问题在这个地方嘛。有些国际的形势就变成说，好吧，得奖比较重要，但其实还是气了好，我们看一下，巴黎当地时间4、5点都还在网络上看脆。对啊，也跟你讲一个好消息，因为你是我们台北市非常优秀的选手，我们有这个奥运连霸的专项奖金。林洋配夺下金牌后，台北上蒋万安笑说王麒麟可以尽情海巡，视讯祝贺，也透露奖金加码的好消息。没想到正义一句台北选手掀起争议。社群平台上，蒋万也发文，但台北选手一词引发部分网友不满，留言质疑讲中华选手都比讲台北选手好吧？身为台湾首都首长，连台湾都说不出口吗？还有人质疑他是代表国家出赛，并不代表台北市。蒋万安却不敢大声的讲出台湾2个字，请问你是害怕得罪中国吗？蒋万安，你只想要发文蹭流量。议员批评蒋万安投机，不过北市府就反击，像是高雄市长陈其迈7月不也说高雄选手在很多公开的场合都说是中华队，麒麟他是我们台北市涉及的选手，从小在民权国小，还有中山国中，现在也是我们台北市立大学的学生，他就是我们台北市的选手。所以外界实在不需要断章取义做政治操作。来，这个申翰开完民进党的中常会来了，中常委，你怎么看？你说你是民权国小学生啊？我民权国小那以前因为民权国小还有游泳队，所以不要看我现在这样，以前我们也是游泳队，也是每天早上7点都要去游泳的对，其实我觉得这个奥运运动是这样其实确实大家都非常非常关注这些选手的表现，而且这些选手也表现得非常好。那当然，大家会用自己的一些观点去看待这个事情。那我自己是觉得，当然。王麒麟本身他确实是出身台北市的选手，那台北市长有多一点的关注，我觉得这也是应该的事情了哈。那只是一直以来确实不管是这个，我觉得不同政党之间对这个事情真的就是有个不同的看法，我觉得也都尊重。就今天翁委员在这边，翁委员确实自己也对这个事情也有一个他自己的认同的看法。那我自己的角度，其实坦白说，我会觉得翁委员是。这个在国家认同上面或者在认同上面的问题，文化认同上怎么，我觉得是尊重。但我自己比较有一个事情是说，但是李洋跟这个王麒麟，他们有一定是高度的认同自己是中国人吗？因为在台湾，你当然说我们有人认同我自己是中国人，有人认同我是中国人也是台湾人，有些人认同说我是台湾人，我觉得这都可以尊重。可是我觉得比较不好的事情是，我觉得不用一个冠上说，哎呀，你就是中国人或者是怎么样子，这是我自己对这件事情看法。就个别自己会有自己的认同，这部分可以尊重。可是好像一定是他这个表现之后，就要冠上一个说啊，你是一个中国人的骄傲。也许李洋或者是王麒麟，他不一定有这个认同啊。来，翁委员是我当天看到李洋跟王麒麟这个在经过了1个小时的激烈的比赛里面，这夺冠。
其实我是非常感动的。那天虽然说我们都还在准备宪法诉讼状的书状，可是我还是就是中间休息了这个1个多小时，然后来看这场比赛。其实这个比赛非常的精彩。但是呢，我知道就是大陆不能够播这个比赛。说实在话，在这件事情上面，后来也播了，后来才开始说不播，对，后来没有播那个颁奖，听说。所以他们是有播，但是因为前一天我看到的新闻媒体是说他们没有播，那我就觉得很可惜，那也觉得怎么大陆好像在这件事情上面好像是小鼻子小眼睛不够大方。那我因为我在大陆还是有一些朋友。他们也很关心台湾的运动赛事比赛，然后特别是这个在4年前，当时呢就是这个台湾中华队跟大陆那边就争夺冠亚军的比赛。那这一次同样的又是冠亚军的比赛，所以当我们得胜的之后，我立刻就从电视上面截取画面，然后就这个 po 文在我的微信的朋友圈。那其实我是很高兴的，所以我的话非常简单，就是狂贺麟洋配夺金夺冠，然后中国人的骄傲。那我一直也认为，这确实在世界的舞台上面，能够这个华人，不管是两岸3地、澳门、香港等等，其实我们运动员都表现得非常优秀。那么我们都是炎黄子孙，对，有同文同种，就确实我觉得就是中国人骄傲。今年不管是我们夺冠，或者是大陆队得冠，我觉得那就是在世界的舞台上面，就是华人的骄傲。那我没有想到说我写了这句话，被人家拿来大做文章，引起这么大的风波。这当然这也回归到刚刚洪委员讲的国家的认同。确实在我们的一中宪法底下，我们就是中华民国。我们的中华民国就涵盖了大陆地区跟台湾地区，这个就是中国人从我们的血统主义，我们的国籍的认定到现在为止也还是依照血统来定国籍的。那我的祖先就是来自于中国大陆，这有什么不对？所以呢，我在想说，在这件事情上面，可以凸显出台湾其实还是个言论自由、多元、包容的国家吗？我真的感受到，现在好像只要提到中国这个 term。就大家就突然之间好像神经，这个就好像就是整个就不理智，就被刺激了，歇斯底里，然后就不理性了。这感觉到越来越像是一个独裁的国家，我们不容许有不同于我们自己的言论。我觉得其实真正的问题在哪里啊？就是这一次我们看到奥运你只要拿着跟台湾有关，甚至我们上次这个奥运的时候，他们这个决胜点的时候，那一个旗帜也被赶。可是其实看一下，12年前在英国伦敦奥运的时候，当时本来拿着中华民国国旗也被主办单位驱赶，当时省旅行大使是直接向英国提出抗议，然后后来是英国当场书面道歉，接下来都可以拿着中华民国的国旗在奥会的场合里面帮台湾的选手加油。所以真正要问的问题是，民进党请问你在做什么？你说你很爱台湾，结果在英国伦敦举办奥运的时候，中华马英九任命的省旅行大使可以去抗议，让台湾的民众拿着中华民国国旗进去加油。民进党在干什么？这才是民进党要检讨的问题，不要去检讨个别委员的国家认同，要去问说你们拿着国家的俸禄为中华民国做了什么。而且刚才这个申翰呢，就说那个翁委员翁老师写的那个台湾之光，中国人的骄傲，好像是强加那个中国人的认同到这个麟洋身上。老师没有这个意思啦，他这个是他自己的，是他自己的感想，所以我觉得把这两个牵在一起，就是有点太过了啦。而且呢，说实在的就是因为。这个麟洋他的那个王麒麟他的爸爸，他也是写炎黄子孙嘛那我想这个还好，这个网友呢没有那么的白目去灌爆这个王麒麟他爸爸，否则的话就炎黄子孙，就我们政府不是说他们是神话吗？然后第一个事情是我自己觉得，其实我们今天坐在这边都心里有数。今天其实那天，尤其是好几场的这些比赛其实拿着任何台湾的图腾。其实，在现场被严格的管制，真正的原因是什么？当然是因为中共的打压嘛。
当然是因为中共的打压，所以政府才应该要去做事啊。我觉得我们今天应该把这事情给弄清楚。所以刚才说到说，为什么讲到中国好像很刺，因为我们被他打压，他是一个打压我们的国家。如果当天现场，我们可以拿着我们自己的图腾，不管是国旗或者任何台湾的符号在现场，大家可以并存，双方其实都是非常非常优秀的选手，大家都君子之争，可以用各自的方式。可是对不起，因为中共施压打压我，这是为什么？大家其实对于中国会有一个这么强烈的，或者是很不舒服的反感。我觉得最深层的原因，这并不是民进党的操作而已。我觉得民进党不能把自己的无能推到对岸的手上。如果2012年的时候马英九任命的大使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为什么现在民进党解决不了这个问题？你不能自己不解决，然后去怪人家嘛？面对中共的霸道，中国的霸道，并不是只有台湾自己在面对。现在在国际社会上面，大家是怎么看待中国这个国家的？它的霸道，它的威权输出，不是只对台湾啊。所以，当国际社会都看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如果我们自己有点视而不见，或者是还要把这事情拿来怪罪自己人，我自己觉得这好像顺序错了。没有怪罪自己人啊，或怪罪我们自己的政府。不，他基本上是打压的是对方啊，打压是你没有错的。我们除了跟他抗议，也可以跟主办国抗议嘛。是，因为你主办国甚至跟奥会去抗议，这也是应该要做的了。你就多一方面，当然，中国它反正就是这样子了。但是你主办国你不能屈从它嘛，这还是要跟主办国变得好像不打压主办国，打压我。住得安全，活得平安。一人一点力，爱就大无限。好，那么这个国旗升国旗唱国旗歌升奥会旗啊，到底情况怎么？我们看一下。巴黎奥运颁奖典礼上大合唱这熟悉的旋律。旋律是国旗歌，不过事实上歌词是中华奥会歌。摊开歌词比一比，国人最熟悉的第一句“山川壮丽，物产丰隆，炎黄世胄，东亚称雄”，在奥会歌版本是奥林匹克，奥林匹克无分宗教，不论种族。至于最后一句“今天白日满地红”，则换成奥林匹克永光辉。现场观众开口唱的还是最熟悉的“今天白日满地红”，而之所以草草修改歌词，也是考量到重返奥会两岸政治环境，让国旗歌在会场去做播放，我们真的觉得非常的感动。在异乡听到国旗歌旋律，自然感动。不过奥运殿堂上，中华队不能和其他国家一样使用国旗、国歌作为奥运会旗会歌，也是基于政治考量。有学者提议，既然国旗歌是族群跨党派情感象征，干脆把唱国歌改成国旗歌。国旗歌能否取代国歌待讨论。不过熟悉旋律，在奥运殿堂响起那刻，国人开口唱的无疑是团结荣耀精神。对，我们应该把国歌改成国旗歌，然后把国旗歌改成国歌，以后都叫我们播国歌了，这样就过来了，这样，好吧，蛮好的点，对，有时候要有点创意哈，蛮好的。蔡英文说呢，应该3年以前还是4年，就是应该在基隆中学设置青少年羽球训练中心，因为他们已经打造好几个国手，哦，除了李洋还有啊，那这个大家都说对啊，基隆市政府也提出申请了。就搞了个半天，到现在还没有啊！哦，说要花这个3、4亿了哈。那所以呢，这个基隆中学的教练就说有什么问题呢？哦，李阳的教练说这是盖个馆，他们说地方也够，可以有12面球场里面啊，地方是够大，有空地的哈。所以谢国良希望赶快加速来核定啊，这个等于是青少年的羽球中心。但蒋万已经说了，台北要盖一座，要盖一座国际羽球中心，因为他这个。的确，上次他们得奖以后哈，包括男女的国手哈，羽球的风气突然就盛起来了，真的盛起来了。我有一次到那个中山体育馆，他们叫我去打羽球，满满的都是人呐，哇，密密麻麻，这一个球场好多人在打哈，所以的确哈。那另外呢，赖清德在这个他们代表团回台的飞机上呢，用声音来广播，说谢谢他们为国征战哈。好，那么到底情况怎么样？我们看一下。
身穿蓝色制服，面对镜头腼腆微笑，这是我国羽球男双黄金组合李洋的高中毕业照。李洋算是学生里面就是比较少数，是属于比较贴心，然后比较细心。一起李洋在校表现，种种画面一涌而上。而其实成为机中之光的不止李洋，还有麟洋配教练陈宏麟、羽球一哥周天成。看到他8强这样落败，其实。应该说我们也看到他那样，我们真的也很想跟着他，就是很想支持他。可是有时候在运动场上就是这么的残酷啊！训练出好几位选手，如今都在岗位上发光发热。加上麟洋配创下奥运史上羽球男双2连霸纪录，让基隆高中的羽球训练中心计划看见曙光。这个想法其实在10多年前，在我们的郑教练的心目中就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思考，想让基隆市有3级连贯培训的训练空间。青少年羽球训练中心规划在基隆高中内，预计地上3层有12面羽球场，加上观众席200席，总价约3亿4940万元。国发会今年1月函询市府审提意见，基隆市府也在1周内函复。如果在113年顺利核定，那么预计在明年规划设计，116年就能完成使用。希望中央的长官能够响应我们李洋教练郑永成的一个请命，尽快的能够核定这个羽球训练中心。国发会也指出，行政院已经在7月29号核示，函请教育部将这计划纳入优化全民运动计划修正办理。教育部修正之后，会尽速审议复院核定。这没有错啦，就是你看基隆都已经出了这么多名将哦，能够把基隆变成一个羽球的一个培育的重心哦，我想这是全民所望。而且更何况蔡英文总统去拜访的时候就已经特别讲过，那时候的林右昌市长就应该听取蔡总统的一个这样子一个指示，好好把这个羽球这个运动中心把它弄起来，不要一天到晚搞什么罢良，这个才是他第一个应该首要去做的事情。像我们屏东以前，你看美和少棒那个时候，其实说实在，不管是曾纪恩或是任何人。美和就是把它变成一个很大的特色，所以你只要听到美和，你就听到棒球这2个字。所以基隆如果是你出了这么多的一个选手，而且现在已经变成是一个全民运动，现在大家不是说吗？拿个电蚊拍都觉得我自己与有光荣的概念，这个东西是大家已经到这种程度了。所以说，我觉得名气可用了。如果是这个部分，那蒋万安当然是加码，因为他也找到地了嘛。我觉得只要是地方能够找到地，然后呢，你在趁着大家全民都认为说这应该好好来发展的时候，中央能够挹注一些，而且中央我们现在要把它变成个体育，也要变成一个体育部了嘛。对不对？运动发展部嘛，那这个部分里面呢，你可以投注。那蔡总统过去在我们4年前奥运表现得非常好的时候，他也承诺有100亿的这样一个基金。所以总而言之，我个人认为说运动是最不需要分蓝绿的，大家就起手为台湾选手来做一个加油动作。所以这次不管是基隆或是台北市，我希望利用这一波好好把它落实，而且这个政见一定在下一次不管是选任何事情的时候，你说出来你就要做到，否则选民就会来检验。好不好？就谈到谢国良，要谈到要罢免他哈。他们现在呢查询1441份，哦，那就是那看起来是过了，因为他提出来4万多嘛。那如果只查1441份，就算这1440都有问题，其实也是过了哈。那所以呢，大概哈要投票了啊。第2阶段只查1441件啊。那另外呢，这个。蔡良行动发言人就说感谢哦，这个为此发声的台湾人啊。那另外呢，那当时怎么传出来是要去查25000份呢？所以这个议长说哈，所以因为他们申请25000份的预算邮寄费了，所以呢就表示，那第一个是不是申请25000邮寄费不知道，第二申请25000份邮寄费，就真的他可能只是当时想，可能很多人可能违规，但真的检查。寄出去只有1441份哦，所以看起来当时去讲的也是这个议长哦，所以才就被媒体才大做啊，那个罢免团体很气啊，说啊我们25000都有问题等等哈，所以很多时候啊，从这边就看出来其实不是这样。那另外呢，赖清德不是说他观天象啊，说麟洋配会拿金牌嘛？谢龙接着问 NC 说，那要不要罚钱呢？这不是怪力乱神吗？到底怎么回事呢？王慧。
我先讲刚刚讲的这个运动赛事的部分，我觉得真的不要今天风光领奖，明天就忘记这样子，因为我觉得体育的这个发展哦，真的是需要有系统的来做规划了哈。那现在既然要成立这个体育部的话，我相信这个相关的预算也会相关的提高，但是每个县市都有自己的重点项目，我觉得这个要朝那个方向去发展哈。就是现在有羽球，看起来大家刚刚讲说可能拿这个捕银拍都觉得自己有，但我发现其实确实的现在这个羽球的这个运动哦是越来越盛行，但是像在我们宜兰其实就是排球，还有这次得奖的有体操这样子，所以我觉得应该是每个县市要有重点式的来发展，因为它这个发展是从小学、国中、高中要一路这样上去，它才是会完整的哦，不要每次有人得奖之后，然后大家回来就讲说，大家应该来重视这件事情，但我觉得它是应该长远来做一些规划。那回来讲基隆这个罢免的行动，我觉得到现在哦，它已经变成的是一种动员行动，哈，那民进党当然动得非常的厉害，虽然他们说没有了哈，但是呢，我觉得谢国良这个市长哦，现在呢，除了他的形象上一直都还是蛮温良恭俭让的哈。我刚才最近看到这个赵大哥跟这个洪威哦，还有这个志强有帮他摆了一个这个很大型的广告。我觉得这个阶段如果他这个罢免的门槛已经到了的话，真的要投票，还是必须要跟市民来做一个沟通。除了他本身做的这一些已经做了一些市政之外，还是要告诉大家怎么投票哈，才不会真是不能掉以轻心。有很多人以为说票上只有一个同意罢免。所以很多人不去投票，很多人搞不清楚。是，我在讲的那3个头像，我罗志祥、王辉，他们现在罢免团体说，这不是基隆人，搞错了，我们3个都是基隆出生的，我是省立基隆院出生那天晚上难产，怎么了？因为一般小孩都是头这样下来的，我是头仰着，我们搞什么鬼？脚下来先，不是头仰着头。仰着头截面积就大嘛，你是缩了头的话就容易出来嘛，你仰着就卡住了嘛，危险。后来没办法，什么是夹出来的？夹以前医生还跟我父母签的，就是说如果夹不出来，要把我切碎，一块块捏出来，才夹得出来啊，因为已经卡在阴道出不来了。妈妈要救大人不救小孩嘛，一定是这样嘛，任何人一定会赶快先保大人嘛，当然以后还可以生嘛。我妈那才20岁，对不对？那小孩就算了嘛，就那还从身体夹出来。那也有我妈妈辛苦的一夜，什么不是基隆人？我在基隆出生，我就是基隆人。王辉到高中都住在基隆啊，怎么不是？他念大学知道台北来，罗志祥也是基隆出生的，所以谢国良讲我们3个是因为我们是有这个渊源，他不会那么250随便找3个人就挂一个看板呐，休假再回来，真是。